呱！你好，是个大傻子，这录上了，录上了。5肉烟，3楼，谁给谁呀？给你。好人。孔雀不是说彪哥不吹牛逼，说孔雀看上他就开屏吗？过来，你不说孔雀看上你就开屏吗？对呀，呱！不是这都是公孔雀，我说母孔雀。母孔雀开个小屁。我告诉孔雀开屏，你自己看都是啥意思？还唬这个呢？你以为你好看呢？孔雀开屏啥意思？那不害怕呢？大傻子似的。炸毛了？呱！我的妈，行好了，走，烧烤来的，走啊！哎，你喊一嗓子，媳妇儿，媳妇儿，看到孔雀了。你看不叫了。这怎么叫呢？你当好事听呢，骂你俩的，刚聊也不是骂。哎呀，这不来过吗？去年不来一趟了吗？昨天你还吃饭了，今儿咋还吃呢？你等着我是不是？你熊塞这不等着我？头年不没这好吗？今年变样了。别说这家规模越整越大，我看这收拾的太硬了。哎，这块打卡挺好啊！你看都从那照相呢。不是，这有园林整太硬了。快点叫一个来。裤裆别来一个。这虎出，你说满院都孩子给吓着大过节的。我听啥？来，给我照张相来。姐那干啥呢？妈呀，陈姨！哎，这河边我就这儿吧。哎呀，不行，女啊。我这里头能打麻将，还能搁这住啊，人有别墅，我妈自个能做饭呢。人家里自己玩去啊。找我吱嘎的，这有地方太硬的了，我的妈！带娃，大伙儿聚会。彪哥，小公主床。哎，咱不是怕谈多高，你上那里安去，那里边，那里边，我给保安老妹儿给你招呼来啊。回来了，有鱼没有啊？小点声，人钓鱼你谁这扯吧？你说那话就找人骂，人虎咋没约往那儿坐半天呢？你就说钓上来没了吗？你就没屁搁了嗓子。人家不是钓鱼，这是健身，你这是甩嘛呱呱的。你再说话就一个回头钩给你勾过去。你没有朋友，你知道不呢？没有朋友那个钓鱼不厉害，打窝厉害。那家伙那天他打窝这鱼下的哇哇一堆，完那帮女生就给那鱼炖了，说真好吃啊。完别人说你不知道鱼种吐了，这鱼上的给我整的。别那帮男的谁没吃？那帮女的不能吃啊。小木屋他家这家各种情景，各种形式的是吧？哎呦，我看这就挺好。哎，慢点，你跪着出来，这不适合你。你说这都多余，不是？你别说，真的，就咱临海地区找不着这样一个地方。那可不咋的，这离临海也近呢，10分8分的，周边来也方便。这嘎40-50人，整个过生日、传个电啥的，做会儿游戏，搞个对象，都挺多吗？嗯，谈恋爱还不让啊？这年头还搞屁对象，啥人搞对象呢？你以为彪哥呢？哪能搞对象？搞啥去？不是进屋去，就从外头。这小地方多应当呢，就是外头啊。咱就从外头，这凉快的，你不怕热吗？谁到了？外边凉快多好啊！你不穿裤衩是吗？我不说冷谁知道啊？找地方坐。总换了，一会儿咱不喝这个了，退回去。你看，你刚才你不说的吗？喝白酒吗？不是我，他说52，他说42，我说来52，我一下他妈没吓住，我他妈点头了。你能就是还不是你连大宁你都吓唬不住，你能吓唬谁了啊？咱喝啤的不行，你都故意让人走。不是你这咋这2天你咋刚回来咋有点应接不暇呀？你不是应接怕喝多了耽误事儿吧？你都不知道，我搁外地都磕上屁了，就那酒都没装到酒店，全扔酒店外边了，全吐出去了，就根本装不进屋都。这我怕带不回家。你给咱换点别的，你给换点别，那你想拿啥吓唬我？你说吧，不行就拿大小。你都不知道，我跟你说真事儿啊，就我这酒量啊。搁成都没啥事儿，那个我上个课嘛，学上半段课，我说我困了，我说为啥？我说我喝多了，人就叫我简单品两口，我说我喝多，眼睛都睁不开了。我这不是史书上卖酒呢，我的妈！人家可锁的了，你幸福生活。那还说啥了？头毛。不是为啥猫你都叫咪咪？
那啥呢？那你就老那不是那还啥叫咪咪呀？不是，哎，老师，不是，等会儿，听我的啊，十标啊，行吧？这有日都没吃烧烤了吧？哈哈，就等你这对儿。烧烤不重要，但你找这地方我得夸夸你啊！就这种感觉，就跟我出去旅游似的，放松，你这么舒服啊！这小环境再吃点东西，就有时候吃啥真不重要了，在乎的是啥呢？和谁，还有一个环境，和他们就不咋地了。这换俩美女，你说那得多好？加跟前也是这儿了呗，挺好。释放压力，这没什么，天天的这是真的太难了。你咋的了？挣不着钱，俩媳妇压力大吗？这个烂熟啊！100块钱给你删了。今儿我没少挣啊，今儿啊。谁呀？4个。咱来个大合唱。不是我新学的，大合唱就是咱大伙儿一起举这少数民族说的话，大合唱。我说这家喝酒唱歌，他大合唱就都喝了。我寻思里头能唱歌，让我唱一首。来，一会儿张高，来大合唱来，大合唱。啊，老师，你那底下20-30员工呢，你明儿你在这嘎达溜达，蹬个剑啥的，你花点，别抠搜了。那能行不？钱有用的。你啥时候请客，我啥时候团建呗。烤个全羊啥多好啊！我的妈！这可别说，这小地方往这一待，打他扑克，打完扑克喝点小酒，这个环境。白天就不来，就好使。对呀，就是搁这地方就是小玩小半天。你自个带东西也行，你就啥也不拿，这嘎能烤，或者是你给你个炉子，你自个带食材自个烤都中，随便。或者谁要批准你可以夜不归宿的话，还能住是吧？外边有宾馆。啥呀？这房里人就能住？不是宾馆也他家的。你还得要往宾馆那嘎支？那房里边住好多人呢。整个我这不费劲劲儿的，喝这什么玩意儿？这是这果都渴了。来吧，唱大合唱，来吧，大合唱。哎呀，得劲，这就得劲。这大家伙就是鲜了啊！你啥多点？这家伙你不喝酒，你还挺能张了。跟那大杯子给咱整来了。这回大声唱啊！鸟群换炮，怎么说？大合唱吗？唱。不是你刚喝2两啤酒，你咋扯这事儿呢？不是咋的？我是瞎。你这不宣传那劲儿成哪去了？那没喝酒之前的劲儿哪去了？啊，来点白的吧！你别以后别成这种人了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说，我心疼我彪哥就是昨天不吗？喝4缸白的，不对，我这也不行啊！我说我这也不喝酒，这咋整？我说后来我寻思，我拼了，我老娘跟你拼了啊！我就真的不顾生命危险啊！我又给他倒一杯。这点啤酒喝的，现在搁家哥儿嘎吐呢，还吐出来。